大家好，我是莫宝娜。我今天洗衣服，我的洗衣机坏了，不管了。看看啊，今天洗衣服，我洗衣机里面放这边衣服没有盖盖子，衣服装碰这边的，看看洗衣机坏了吗？不关了。看看这个是盖子，还有这边是不关吗？看看衣服水朗朗，洗衣机这个水朗朗的，看看里面。看看都坏了，不关了，这个又坏了，里面。我这边放衣服没有盖盖子，都砰都烂了。这边看看，烂了吗？看看，洗衣机都坏了，坏了吗，宝贝？没有坏，又坏了。哎，现在我看到这衣服呢，有没有干了吗？这个是不衣服？我看看有没有干了吗？今天天气比较好，天气比较好。你看衣服都不知道有没有干了，衣服都糊衣服。还有个里面嘞，衣服洗白了，都洗衣机坏了。哎呀，我老公都没搁家，他说赶回去了。哎呀，我打电话问老公。洗衣机坏了，我老公说怎么放坏了洗衣机啊？我说我不知道。然后放里面衣服还没有盖盖子，都砰的洗衣机烂了，坏了。衣服洗白了，小孩子的衣服多，孩子都上学，天天换衣服，换衣服，孩子的衣服多，看他的舒服多脏了。哎呀，麻烦呀！孩子的衣服多不多？看看我们的衣服少，一点点衣服。这个是我的老公的鹅，这个鹅放洗衣机里面都烂了，看看，鹅都烂了，砰的鹅又烂了，洗衣机都烂了，坏了洗衣机，看看都烂了鹅。哎呀，妈妈爸爸的一点不高兴他说没有你好好洗衣服怎么把洗衣机烂了坏了？我说我没有盖子，洗衣机的衣服嘣的洗衣机烂了，衣服又烂了，我老公的不高。你看洗衣机都坏了吗？看，这个盖子又烂了吗？盖子又坏了。这个是里面坏了吗？这个又坏了，后边那边。现在这个洗衣机洗头不知道关不关，还有买一个新的洗衣机吧，不知道。那现在吧，告诉爸爸了，洗衣机坏了，爸爸有点不高兴大家看看，在那边洗头不知道关不关，是不洗衣机。现在衣服干了，我拿衣服。怎么了，宝贝？从哪里啊？我看看。哦，这边有点冒血了。他要不然宝宝配苹果，我是不用拿刀子，你不用拿刀子，他洗衣机宝宝配的，冒血了。别找刀子，知道吗？伤你不好。没事。妈妈等一会带唱歌去，可以吗？带唱歌去就好了，好吗？这个是还没有干啊。看看下面的衣服都烂了，这个鹅。哪个衣服？这个你的爸爸的衣服
大坑。我现在之前。多亲一步，这个已经好里面了，还有好里面嘞。不想你吗？这个好，还有哪里？过来，宝贝，坐。慢慢，你不咬你了那边，你不。啊，走吧。你看那么多衣服。啊。洗衣服累不累？累。现在放一个里面。妈妈。哎。血疼啊！哎呀，等一会儿唱个车，带唱个车可以吗？你先进来，我拿个抽屉里边唱个车，你拿。这个新的衣服啊，妈咪洗啊。你俩，你看你的衣服看看都多少了呀？我们洗衣服里了，我这就不能爬几下。你说你爬几下的衣服吧？哎，好，谢谢。好了，视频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感谢大家的观看，谢谢，拜拜。